23号晚间又冷风又大，瞬间路边这面广告看板砰一声直接倒地，竟是被强风活生生吹垮。赶快吹了，赶快不用做了，哦，这大声我惊一个。不要紧，不要紧，做大声。 居民听到巨大声响，这一阵狂风位在台南市的北安路，将近10级风，又冷又强。最强的风力是在今天的4、5点左右，那平均风有到6级，阵风有到达10级的这样的强度。不止冷，还有强风来袭，就怕居无定所的街友无法御寒。台南二手衣协会提供好多大外套、长袖上衣、裤子，需要的人通通可以来拿。暖暖包跟民众提供的袜子这样，对，然后他们都有清洗过，有些是全新的。有人捐衣服，高雄还有免费便当。高雄市社会局中午提供750个免费便当，还没发放就大排长龙，排队的大多是街友，衣物不够保暖，冷到蹲在路边发抖。谢谢哈，谢谢。一个人负责收牌。 这波超强寒流，不管躲在哪里，都感觉到寒意刺骨。热心单位提供衣物、食物，无非也是想让需要的人可以撑过寒冬。这台南高雄综合报道。